下一个要失业的工作应该就是打黄油的吧？像这种流动打黄油的，大家应该都见过很多了。骑个三轮车在停车场里转来转去，你要打黄油，把他叫过来，哎，就给你打了。昨天有个杨家老哥在我这搞了个成龙 H5的6.8米，我带他呢去做保养，然后那个打黄油的就凑上来，哎，打黄油吗，帅哥？啊，然后就打了一下黄油，全车底盘打了一遍啊，也就是收了40块钱，反正包油包材料什么都包了，哎，就这么多钱。这个价格我可以说是非常低的，毕竟在下面干了那么久，对吧？人家赚的就是一个辛苦钱。但是即便是这么辛苦，这个活儿也干不久了，因为现在很多的新车底盘上面已经没有黄油嘴了，能打黄油的地方越来越少。比如说这个刹车，你们看，这之前的鼓刹，你看这儿有一个黄油嘴，哎，这还有一个黄油嘴，这两个地方是可以打黄油的，对吧？这是之前的刹车。但是现在很多品牌的鼓刹已经升级成这种蝎式制动器了，你像解放、像东风，现在都是这种鼓刹。你看这上面哪有黄油嘴？有个屁，一个黄油嘴都没有了，看到没有？包括这个悬架，你看这里面其实都已经全部换成了这个橡胶的胶套，所以外面拿螺丝直接上紧就行了，它也根本不需要留黄油嘴。这玩意儿就是一次性的，等胶套什么时候磨烂了，直接换胶套就行了，根本不需要打黄油。像现在整个前桥也就只有这个转向节这一块有2个黄油嘴，需要打一下黄油润滑一下，让你转向没有那么紧。包括传动轴，像这个传动轴呢，它是有黄油嘴的，是需要打黄油的。但是市场上已经有一些车的配的传动轴是不需要打黄油的，也是所谓的免维护传动轴。所以你们说，再这样发展下去，打黄油这个职业还有存在的必要吗？